十年了，是时候走出去看看世界长啥样。谁会花8000多买一部手机，然后明年又换掉呢？算一下，每一天花了23块钱买一个既坏眼睛又伤脊椎的家伙来造镜子。如果你明年不换代，再坚持一年，每天11块5毛，用3年吧，每天7块之上，8块未满。为谁？为了自己的那个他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手机的市场需求量那么大，但我觉得它已经趋于饱和。每个厂商都在乐此不疲地抛出新手机，而每一部手机看起来和用起来又都差不多。2008年开始，我一直用 iPhone。iPhone 10，一部让我等了10年的手机，不能说平淡又乏味，但我真的他妈想骂街。10年了，你就给我看这个，那种惊艳，那种拍手叫绝的酣畅淋漓，一去不复返。这是一代 iPhone， 这是10年后的 iPhone， 向经典致敬，它回归了。一样的圆角，一样的不锈钢边框套着屏幕，把一代拍拍扁，单从这一点细节上看，依然精致。只要不点亮屏幕，只要不翻转过来，一切美好都能延续。然而，当我拿出美人尖，并且翻转过来时，失望可以延续。这次的 iPhone 10全面屏，但不是曲面，真正能触及底线，但上面有个刘海。iPhone 10的精华也在刘海里。与其说苹果发布了 iPhone 10，不如说他们发布了面容 ID 这项很具未来感的新技术。盯一眼就能解锁，拿个手机你就能拍动画片了。说实话，这真的很赞。但那缺失的一块屏幕要我如何脑补？它就一直在那里，3个图标挤在一起，一块东西遮住了我的屏幕，我真的想把它拿掉。要我说，就应该听筒做成缝，前置做个弹出式，来个真正的全面屏，4面都取下去， hold 住手机，你就 hold 住了整个世界，也不区分手机的额头与下巴，这样就哇。是难度大，技术成不了，可谁叫你是苹果呢？不指望你，我该指望谁？没有了刘海，如何解锁屏下指纹呢？我是如此的期待。三星 S8 的虚拟 Home 键我就觉得爽，结果你砍了。现在点亮屏幕照一照，付款的时候照一照，如果角度不对，如果有人拿起了你的手机，这是谁的手机啊？付款成功。我的手机。如果风沙大点，再戴个墨镜，面容 ID 的噱头是有，但从实用性来说，我不知道它哪里比指纹更爽了。然后还有什么能惊艳世界的？拍照，人像模式，人像光效，手机拍照已经很棒了，这些能锦上添花，但还是棒不过相机。所以一般拍照啥手机都行，真要好好照相，我选相机。好，再来点惊艳世界的，无线充电支持快充了。好吧。知道1997年手机什么模样？2007年那一天，世界的感受是什么？哇，原来手机还能这样！不知道从 iPhone 6还是哪代开始，苹果越来越平淡，失去了特色，一点一点打磨。而此时，安卓阵营越来越强大，很多创新都是安卓领着苹果来完善。诚然，最终苹果的体验和实用性都要好于安卓。但是说好的引领呢？2007年，乔帮主骄傲地宣布，我们至少领先其他手机5年。现在看来就是个笑话。不过有件事的确苹果走在了前面，那就是他把我一堆3.5毫米接口的耳机都给废了。iPhone 10就是一个纠结与妥协撕扯的产物，急急忙忙端上桌的一道菜，并不完整。那些妥协的，正是本来可以哇的地方。我一直用苹果的全家桶，一直对苹果的期望很高，每一年发布会我都期待，期待库克说刚刚说的那一切都是假的，真正的精彩现在才开始。
他一定会推出我根本没有想到的东西。然而没有，我想他需要时间，他一定会再一次惊艳世界。十年前他做到了，现在我知道现实就是苹果已然不是原来的苹果，它早已走下神坛，和所有手机厂家一样。或者讲，惊艳之所以为惊艳，一次就够了。值不值得买？如果非要说值不值，不值；非要说买，也别买 iPhone 8、8 Plus， 一个屏幕小，一个机身大，垃圾。有钱就上10，全面 OLED、HDR 高对比度显示屏，面容 ID， 前后摄像头均有人像模式与光效。没钱7吧，降了价了。S1 也算了，后续一定会卡爆的。啊，对了，如果你真的想装个逼，我嘛 ，iPhone 10加上那高级的无线充电器就上万了。确定这真的是在买手机？所以我还是乖乖的用我的 iPhone SE 和三星 S8。话说 iPhone 10之后该是 iPhone 什么呢？最后我就想放首歌给大家听听，怀念一下 iPhone 这十年吧。如果那两个字没有颤抖，我不会发现我难受，怎么说出口也不过是分手。如果对于明天没有要求，牵牵手就像旅游，成千上万个门口，总有一个人要先走。怀抱既然不能逗留，何不在离开的时候一边享受一边泪流。十年之前我不认识你，你不属于我，我们还是一样陪在一个陌生人左右，走过渐渐熟悉的街头。十年之后我们是朋友，还可以问候，只是那种温柔再也找不到拥抱的理由。情人最后有些事儿我们想得很清楚，体验要更接地气，气氛哦要更欢乐，你能更早看到节目，尽早收到商品。哦对，商品一定要满足你的所有期待。但有件事我们没想清楚，资金、厂家、广告，别开玩笑，还好有你支持。87076677里面都是好货，真的。哇，新的 iPhone 发布了！哎呀，之前的期望有点太高了，也不知道拿到之后这个感觉会不会变呢？不好说。哎，不管了，还是来上电视。来自哔哩哔哩的小伙伴。静汉卿说：“第100，同作为美食区的大脑，我们是美食区吗？不管了，好久可以合作一下，比如吃吃我们家的芥末火锅底料，怎么样？”来自 YouTube 的朋友 Elton 说：“好白痴的剧情啊，但我看得好开心，好开心！恭喜，看来你离白痴已经不远了。至于上期的 Panku 机器人嘛。”有8.1%的网友认为要得，有91.9%的朋友觉得要不得。看来是时候夺取你们盘古斗魂了。恭喜这位小伙伴获得了咱们的精美礼品。至于本期的啪啪啪嘛，啪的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个宝丽来的 Z 打印机，详情可以看我们之前的这一期 BBT， 我们有讲到它的效果哟。外出装个逼还是不错的。同样，
23.3元3起拍已经开始了，详情8777677，赶紧先给大家道个歉哈，本周末 KSV 上海铁丝见面会因为场地的限制，只有100多上海的铁丝可以参加，其他的小伙伴们非常抱歉参加不了，我们以后再找机会。满88 KSV 定制秋冬鼠标垫继续活动中，下单就有送哈，满299元直接顺丰包邮，仅限大陆地区。淘宝评论上个电视，那个汪汪号是 GREEN 后面是 ON 的说 KSV 红到英国了，一下说了3遍，出轨疯狂地买了一批8707-6677，装满了行李箱，因为害怕海关把这个当成违禁品没收，为了把 KSV 带到英国还少带了几件衣服，冒着扔个大的危险 KSV 终于出现在英国，你们说是不是该上电视？谢谢谢谢这位英国的可爱的铁丝，铁丝们一定会红遍全球，嘿嘿嘿嘿。Test V, 帮你 try before you buy.